今年中美之间的贸易一直都是在全球范围内持续发酵，而挑起这场贸易战争的就是美国新上台的总统特朗普。很多人都说特朗普聪明过人，这样做一定有他的理由，但如今看来并非如此。面对中国市场的退出，已经让美国豆农苦不堪言。而就在最近，美国肉类产品也走上了老路子。只惜美国华尔街报道，美国出口的中国的猪肉已经下跌到了 18%， 而最近几周美国猪肉更是出现了对华零出口的现象。另外，美国对另一个进口大国墨西哥也在今年的6月份猪肉关税提升到 20%， 而这也使得墨西哥对美国猪肉进口大幅降低，并创下了历史最低值。如今美国猪肉滞销严重已经成为了美国最头疼的事。据悉，美国的冷存库已经有超过25亿磅牛肉、猪肉等肉类，可见美国的冷存库也已经告急了。美国的猪肉加工商们日子更是可想而知，正遭受着巨大的利润压力。就在上个月，总体利润水平已经下滑到三年来的最低点，而美国超市也不得不打折促销。而在这场灾难中，最受苦就是美国的农民了。很多人在社交网上抱怨美国农场主的日子不好过，并且很多人也考虑搬到墨西哥。如今的美国可谓满世界的寻找买家，可在当前的局势下，恐怕没有这么容易。这场战争说到底是美国特朗普惹出来的，如今想收回哪有这么简单的事呢？如今美国农业不出资120亿美元补贴资助，但这并不是长久之计。看来美国这个烂摊子够特朗普玩的了。看来商人始终是商人，在政治方面可不能儿戏呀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呢？